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小雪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是，感冒咳嗽吃什么水果好？适合感冒咳嗽吃的10种水果。感冒咳嗽是一种很常见的疾病，特别是容易发生在老人和小孩等抵抗力差的人群身上。而且感冒咳嗽属于一种恢复的比较慢的病症，哪怕是吃药也会有一段时间的恢复期，并且是药3分毒，常吃药对身体是不利的。其实我们可以通过食疗法就能解决感冒咳嗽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看感冒咳嗽吃什么水果好。10. 苹果。苹果所含的营养物质丰富，而且易被人体吸收，用苹果榨成汁后饮用，对治疗嗓子嘶哑、治疗咳嗽有一定的作用。9. 石榴。石榴具有生津止渴、清热止咳的作用，您可以将石榴捣成汁来饮用，它对感冒咳嗽有着一定的作用。8. 杏仁儿。杏仁中含有杏仁带，有温肺散寒、镇咳止痰的作用。如果你不仅咳嗽，还伴有气喘，吃一些杏仁会对你有些帮助。7. 百合。百合中含有丰富的常见的营养物质和一些特殊的生物碱，将百合晒成干后放入粥或者汤中，能起到润肺止咳、清心安神的作用，尤其对病后虚弱的人非常有益。6. 甘蔗。甘蔗性平味甘，是解热润燥、生津止咳的佳品，它可以起到中和脾胃、镇咳消痰的作用。5. 葡萄。葡萄除了鲜美多汁，其还具有补肝益气、生津利便等作用。将葡萄捣碎，加蜂蜜制成膏，然后再兑入开水冲服，对感冒咳嗽有着很好的作用。4. 柿子。柿子有着润肺止咳、清热化痰的作用。吃新鲜的柿子对肺痨咳嗽、虚弱痰多等症状有着良好的作用。吃熟柿对口干舌燥、心中烦热等症状有奇效。3. 柑橘。柑橘有着生津止咳、润肺化痰的作用，对于那些身体虚弱、患热感冒后津液不足的人有着良好的作用，尤其是对肺热咳嗽者有奇效。2. 橙子。橙子中不仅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橙子皮中含有橙皮带，它具有降低毛细血管脆性、防止毛细血管出血的作用。此外，多吃橙子还有着缓解人体口舌干燥、咳嗽多痰等疗效。1. 梨子。梨子具有生津止渴、清热止咳的作用，在民间是被用来止咳用的最多的一种水果。您可以将梨子削皮去核，然后加入川贝、冰糖一起熬制食用，对感冒咳嗽有着很好的疗效。好了，今天就先分享到这里，希望以上内容对您有所帮助。如果您喜欢本视频，欢迎点赞订阅，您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动力，也欢迎转发分享，可以帮助更多有需要的朋友。谢谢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